先采访一下，你在玩游戏的时候是不是有过那种非常爽的瞬间，像这样？金色传说。但是你关上声音再感受一下呢，是不是瞬间变得索然无味了？没错，这就是音效所能带给我们的魔法。声音呢，在抽象的架空游戏世界中，具象化地影响着我们的感受，让我们沉浸其中。那么这些精彩的音效究竟是怎样制作出来的呢？本期视频带你走进游戏音效的世界。这就是付费内容了。口说无凭这次我们给大家请来了专业的游戏音效老师吴老师，为我们讲解游戏音效的相关知识。我们还准备了一些尖锐的问题，对老师呢进行一波拷问。那作为一个游戏音效设计师是不是可以超前点播很多游戏未公布的内容呢？对，我们是知道一些游戏的一些内容。那您透露一些可以吧？不行，我们都是签过保密协议的，不能说。那泄露会怎么样？直接原地爆炸。那今天能跟我说一下什么样的一个新内容要发布吗？我要爆炸。您感觉这个行业收入还可以吗？收入还不错。那作为一名游戏音效设计师您接到一个项目之后，要分几步来执行这个项目呢？首先我们会跟策划对接，然后从策划那里要到一些需求表，然后我们也会跟策划去沟通，就是可能哪个地方我们需要补一些声音。在梳理出需求表后呢，音效师便会根据需求内容进行板块分类。在整个游戏音效的制作范畴内，我们可以大概分为以下几个板块：角色、战斗、UI 以及剧情动画。那关于音效采集这一块，我们是用音色库现成的音效，还是我们用实录的一个形式我们更偏向于去棚里面实际的录制，然后把声音素材带回，编辑成我们更期望它表现的那个样子。那如果实录的话，比如说我们打斗，这真人去打斗，我们那万一打伤了，这个先跟您卖一个关子，咱们现在就去拟音棚看一看吧。那出发走。好。OK， 我现在到达了朋友的一个拟音棚在这里其实是挺超出我的预期的，这不就是一大仓库吗？这就还有大妈刚买的菜都扔这儿了，对，是，就这个可以做什么样的声音呢？就您看很多格打戏，放招可能会有一些那种骨折的声音，就我们一般就会用这种声音去模拟。哎呦。我听的都很痛是，那这个声音再加以处理是吧？到时候对，加一点处理叠加一些其他的一些音效然后它就会出来一个比较震撼的一个效果。对，这还有马桶揣，这个其实也是一个拟音工具。这个之前会用来模拟，就是您知道，就是古代战场嘛，它会有那种战马的马蹄声，所以我们用这个声音去模拟。对，然后还可以换不同的一些材质，可能一些砂石或者什么的，听起来就会。现在是跑在沙漠当中有感觉。是这些是不同的一些棍子，我们经常会用来看武打戏可能有一些挥击棍棒还有包括一些细的一些剑枝这种声音，我们会用这种。包括您这边剪片子，经常会有一些转场的音效，一些嗖的声音，给它就是做一些放慢的一些处理，转场的那种唰的呼的那种。今天呢，我们也是跟荣耀一拍即合荣耀 MagicBook Pro 16呢，自研了3D 空间音频技术，而且呢，它是 Windows 平台全球首款支持空间音频的笔记本电脑。像这样呢，可以带来更带劲儿的听觉体验。我们可以实际试听一下空间音频为大家带来的沉浸式感受。另外呢，在拟音制作完成之后，我们将用荣耀 MagicBook Pro 16呢，带领你一起来听一下音效经过后期魔法所呈现的效果。为了带给大家更直观的感受，我们还特意准备了一些大家可能还算比较耳熟能详的游戏视频，来请老师现场复刻其中的音效，并进行后期制作。这个是玩具枪，
啊，对，这把是一个玩具枪，因为就是国内的原因嘛，我们会用就是我们现实生活中能找得到的一些道具去做一些模拟，比如说一些拉栓的一些声音啊，上子弹的一些声音啊，然后有的时候我们可能也会用别的一些道具去模拟枪的一些声音，比如说我这个地方我找到一个打印机，然后我刚才试了一下，我觉得声音还蛮像拉栓的那个声音。那让人听出来这是一个订书机，那不是很……对，我们会做一些处理，把它里面的一些可能一些琐碎的一些比较偏塑料的声音给它去掉，然后留下它那种比较像机械那种声音。如果大枪的话，我们可能会找一个那种比较大的那种老式的复古的锁，它里面的结构会比较像枪械，然后我们可能会进行一些小改装。那么有个问题啊，那是真正的去采样这个枪的声音好听，还是模拟出来好听？其实一般来说，像我们经常在游戏啊或者影视里面，比如说《使命召唤》呐，他们听的那些枪声，其实都是经过大量的一个处理的。就是您可能也去过，就是国外的一些靶场，就包括开枪的那个声音，它听起来其实是不像游戏里面那么震撼的，里面那些机械的一些元素给它突出了。我们可能会在上面贴一个麦，去录它里面的一些机械元件的一些声音，但那些声音可能是在真实靶场，包括您射击啊，或者说在旁边支持麦克风，可能录不到的一些效果。可能还没有我们做出来好听，是吧？对，是。那这里边有什么值得拟音的部分吗？首先我们知道胡桃它是火元素的火的一些火焰的一些特效，那我们就想要给它配一些比较接近于火的质感的那种声。那我们直接录火不得了吗？在这是生一个那个拟音棚是严禁烟火的对，所以我们只能通过别的一些道具去做一些模拟能行吗？这样对，我们可以试一试。对，您知道火燃烧的时候，它会带动一些空气，它会有一些呼呼的一些声音。对，这个作为一小层元素，然后我们还要再加一些别的一些元素，就比如说给它轻柔的加一下，然后再用效果器，然后后期处理一下，把刚才我们录的声音叠加在一起。我们可能会找一件去模拟它就是在移动的时候身上的那种布料的那种摩擦那种声音。Nice。那刚才是火元素那有没有办法把一些水元素模拟的更像呢？可以。然后我知道了，再把刚才那个棍儿把它叠加上，就是水元素的声音了。对，是。因为其实，在游戏里面的话，我们看到的很多的一些特效呀，包括水的一些特效呀、火呀，它其实都是非现实的，就是和电影里面它的声音需要的效果可能是不一样的。所以这种写实的这种声音，我们录制完之后，我们会需要很多的一些音频的一些处理手段，让它变得非现实，让它变得更贴合游戏里面的这样的一个需要的一个效果表现。这一段太痛了，非常明显的一个角色被刺穿时的那个声音，对，就您能感觉到很强烈的那种痛苦，甚至血液喷射而出那种感觉。录制和制作的过程中，会不会故意把这个声听着做上去很残忍的样子？会这样做，因为我们想要就是一种更强烈的那种强调，就是角色受到的那种痛苦。那这个能模拟吗？现在？我天！来，我们准备了新鲜的元包菜就我们可以模拟一些类似于骨头或者肌肉组织被撕裂开来的声音。然后这个地方有一个西红柿，西红柿可以模拟一些血浆喷溅而出的声音，对，这样子。然后这个抹布它其实也可以模拟一些血液喷。我们把这几样的声音把它叠加在一起。那丧尸片这肯定没有办法实际采样，这都得模拟吧？又用到了蔬菜去做一些血肉或者一些撕咬的声音，对，是。那么我看这丧尸的声音是怎么模拟的？一般是由专业的配音员，然后他们去进行一个配音录制，当然也有可能会使用一些效果器之类的，然后去提升它的那种怪物的那种质感。就我也行是吧？就是对，您可以我可以试一下来给我放一遍。
太完美了，简直精彩至极。任老师，我刚才看到咱们都是用道具模拟哈，然后我们也试了用这个人模拟丧尸。那实际上在拟音过程中哈，使用我们人体艺术进行拟音的这样的情况多不多呀？我们之前有一个比较羞羞涩涩的一个游戏，它里面有一些那种比较亲密的一些声音，一些亲吻的一些声音。对，我们可能尝试，比如说用亲手背的一些方式啊，然后我们之前还用过那种果冻去表现口腔内部的一些声音。就当时我们有尝试用洗手液，然后在手上去模拟，去发出那样的一种感觉。啊，这就是付费内容了，暂时没法播啊。非常抱歉。对，刚才您说这个，咱模拟一下这些，来，是不是这样就已经 OK 了？其实我们刚才做那一步只是录一个原始的一个素材，但是其实它和最后游戏里面或者电影里面它需要呈现给观众的一个最后的一个声音效果，可能还相差很远。对，所以我们还要经过大量的一些工序，比如说给它叠加不同的材质的一些音效，然后给它经过效果器的处理、剪辑，然后做一些最终的一些 mix、一些混合，然后才能达到一个需要的一个最终效果。所以说得回到您的工作室，咱们再讲解一下整个后期该是怎么做的。行，好嘞，没问题。OK。刚才我们采样的音效，包括您制作的，大多数都是单声道的。这单声道呢，毕竟听上去它没有这个空间感。后期呢，我们在游戏制作呀，包括是音效整合的时候，还是会到环绕声或者是全景声的一个场景里边，大家可以听到四面八方的声音过来，这个才是游戏当中就是应用最多的时候。那您这个单声道这个音效，是不是有什么引擎啊，或者是什么技术，会变成我们最后全景声和环绕声这样的一个更具沉浸感的样子呢？和电影有一些不同，就电影可能我们会在混音棚里面，然后进行一个杜比呀或者空间音频的一个混音，然后游戏呢，我们一般是通过像 WYS 这样的音频中间件去完成一个实时的一个动态的一个混音啊，然后这项技术其实在国外很多的游戏厂商里面已经有运用，然后现在有很多的设备也支持这样的一个效果啊，也就是有了这个引擎之后啊，把声音拽进去，它就能适配就各种规格的一个音效的还原和视听，给我们一个沉浸的效果，是这样吗？啊，对，在经过声音设计师的一系列的调试，能让它具备一个很好的一个空间包裹感。之前呢，我们提到的空间音频啊，都是苹果电脑才有的规格哈，但是苹果电脑呢，它的游戏天生就比较稀少。但是这款荣耀 MagicBook Pro 16呢，是 Windows 平台首款支持空间音频的电脑。像是黑神话悟空呢，是一款采用了杜比全景声规格制作的游戏，同时呢，和荣耀这款笔记本的空间音频的渲染引擎和效果进行了联调认证。而且呢 ，Windows 平台本身游戏就非常多，而且游戏声音呢都是按照全景声规格去制作的。笔记本呢支持了空间音频之后，游玩的沉浸感呢就会更强烈一些。Alpha Team clear。音效呢就像画面的魔术师，更好的音效不仅能够增加影像的厚度，还能让观众真正的站在屏幕里的角色前面，让我们离那个世界更近一些。好的音效设计并不是有标准答案的机械流水线，而是需要音效师发挥自己的创造力和想象力，根据情境呢将氛围和情感表现出来，引导和感染玩家。而荣耀 MagicBook Pro 16呢，搭载了6扬声器系统，比肩多面级的一个音箱哈。通过背靠背的减震设计呢，抑制键盘共振带来极低的一个震动，低频呢可以提升120%。我们实际测试了一下荣耀的 MagicBook Pro 16和苹果的 MacBook Pro 16寸笔记本电脑扬声器的对比在最大响度方面，荣耀 MagicBook Pro 16的最大响度呢在85.5 dBSPL，MacBook Pro 16英寸的最大响度在81.8 dBSPL， 响度越大的音量就越大。另外呢，我们还实测了荣耀 MagicBook Pro 16还有 MacBook Pro 16的频扬曲线。通过曲线的对比呢，这两款笔记本苹果更突出低频的表现，荣耀呢在中高频的声音表现会更优秀，声音听上去呢也会更通透一些。另外呢，我们还找来了市场上销售非常不错的蓝牙音箱和荣耀 MagicBook Pro 16的扬声器进行实录和试听对比。大家感觉荣耀 MagicBook Pro 16的扬声器能不能媲美蓝牙音箱的听感呢？可以在弹幕当中沟通一下。
的风沙，有太多孤单无人回响。你是否和我一样，带着倔强不投降？那就这样出发，再见吧，和我一样匆忙的人啊。你们的歌声在深夜的梦里轻轻回响。时间会回答成长，成长会回答梦想，梦想会回答生活，生活回答你我的模样。通过实际的试听表现可以得知啊，虽然说荣耀 MagicBook Pro 16的测试响度和低频一定比不上音箱，但是一般的便携蓝牙音箱呢都是单声道的，音箱使用距离呢也比较远的2至3米啊。同时呢 PC 的使用者一般位于屏幕前方1米以内，在这个范围内啊 MagicBook Pro 16啊，在空间音频的加持下，声音细节和声场的表现呢会更沉浸一些，整体的听音感受呢一定会超过普通蓝牙音箱的体验。看电影玩游戏呢可以达到影院级的听音体验。OK， 以上就是本期视频的全部内容了。今天真的跟吴老师学到了很多有关游戏音效制作的知识啊，谢谢吴老师，谢谢吴老师。以后希望能做更深度的科普给观众朋友们。如果感觉本期视频还不错，求赞、求推、求转发的哪个大大的关注我们，下期再见，拜拜，拜拜。